香港迎来复常之后的首个中秋节，各项庆祝活动在多地举行，包括全港市民免费乘坐电车日，还有中秋彩灯会以及舞火龙活动等。有金融企业联合电车公司推出全港市民免费乘车日活动，庆祝中秋国庆双节。香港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出席启动礼，并搭乘首发电车和市民同乐。此外，多地举行中秋彩灯会以及音乐会，不少市民白天提前到场游玩。入夜之后，阔别三年的大坑舞火龙活动从中秋节前一天起复办，一连三天，长达67米的火龙将会在超过300人的舞动下，沿路为市民送上平安健康的美好祝愿。